大家好，我是猫盾，今天我们来聊魏国盾队专用的命魂武将夏侯惇。夏侯惇的命魂技会对敌方全体造成自身防御力256%的真实伤害。释放命魂技后，命魂夏侯惇会清除自身所有灼烧状态，并获得可持续3回合的刚毅，并将自身生命值回满。清除自身所有灼烧，这个能力很好，但好不好用，还得看命魂夏侯惇能不能多次释放命魂技。如果只能丢一次命魂技，那么这个效果其实也是很有限的。由于命魂技自带了一个回满血的功能，所以命魂夏侯惇也不用急着先放命魂技。盾队第一位释放命魂技的，通常都是命魂曹操，所以夏侯惇只要摆到第2的位置去释放命魂技就可以了。命魂技添加的刚毅会使自身最大生命值提升100%。盾队总算也有自己的最大生命值提升技能了，好歹也是个防守型的队伍，结果人家火烧队还比你更早有最大生命值提升的技能。最大生命值的提升对盾队来说就是护盾量的提升。命魂夏侯惇的专武会在夏侯惇的血量首次降低到一定的区间时，为我方全体添加护盾。血量翻倍后，这些护盾量也会跟着翻倍提升。夏侯惇发动守望，为队友承受伤害时，能承受多少伤害，看的是自身最大生命值的上限。发动守望时，为自身回血，为我方血量最低武将的回血，看的也全是自身的最大生命值。现在最大生命值翻倍了，也就意味着命魂夏侯惇能为队友承受更多的伤害，也能为自身和血量最低的队友恢复更多的血量。刚毅还有一个能将最终攻击力转换成额外防御力的能力。命魂夏侯惇的最终攻击力会下降60%，同时获得等量的额外防御力，效果无法叠加。反正命魂夏侯惇本来就是个没有输出的武将，所以最终攻击力对他并没有什么用。命魂夏侯惇防御提升的能力，主要是为了命魂提供的新能力。一阶命魂给了全队额外获得临时防御力的能力，每当己方武将受到主动技能伤害时，都会额外获得等同于命魂夏侯惇最终防御力15%的临时防御力。若是魏国武将或防御型武将，则可获得50%的临时防御力。命魂夏侯惇先是把自己的最终攻击力转换成最终防御力，然后再将自身的最终防御力临时提供一半出来给队友抗伤害，这比以往只是单纯的靠肉身去挡伤害要聪明多了。一阶命魂还升级了守望的能力，每当命魂夏侯惇触发守望时，都会额外为队友补充其当前生命值30%的护盾，同时还会额外为其同列的武将也补充当前生命值10%的护盾，每回合最多触发2次。这等于是每次发动守望，都可以为该列的所有武将添加加盾。这么一来，只要将命魂夏侯惇放在中间，发动守望后加盾的能力就能覆盖全队了。命魂3阶的光环效果，会使己方的魏国和防御型武将灼烧抗性提升30%，异常状态抗性提升100%。这个就是专门用来打火烧的技能了。只要灼烧挂不上去，灼烧的威力就会大大的降低。不过，只要对面有命魂周瑜在，每回合灼烧还是会轻易的被补满5层。光环还会使持有铁铠的武将护盾上限提升100%。光环的第2个效果会在前2回合将受到大于自身最大生命值10%的暴击伤害全都给抵消掉。这是爆伤锁血功能，只要有命魂夏侯惇在队里，就不必再害怕高额的暴击伤害了。光环的第3个效果会使己方武将触发反击和命魂夏侯惇释放怒攻时，额外附带命魂夏侯惇防御力100%乘以当前回合数的真实伤害，并且这个真实伤害还有20%概率会产生暴击，但暴击伤害的数值会固定在150%。这么一来 ，SP 曹仁、SP 司马懿和命魂曹操的反击就会更痛了。盾队的整体输出也会因着命魂夏侯惇的光环
而有显著的提升。如果你还有能力拉一个5红的命魂孙权加入盾队，那么命魂夏侯惇配合命魂孙权所打的反击就会非常痛。有了命魂夏侯惇后，盾队打真伤的能力就会获得很大的提升，这时候就可以把猫灵换成化灵了。若我方没有上阵攻击型武将，己方全体护盾的消耗量会降低 60%。在前2回合，我方武将获得伤害类异常状态时，还会有 30% 概率会将其转移到命魂夏侯惇身上。若为魏国或防御型武将，则概率会翻倍。每成功转移一个，命魂夏侯惇的异常伤害减免就会提升 5%， 最高可以获得 100% 的异常伤害减免。看到这里，你就会发现，命魂夏侯惇其实就是盾队用来打火烧队用的武将。盾队现在的队员基本全是魏国或防御型武将，所以 60% 伤害类异常转移的概率并不低。而且他还可以无视站位，有能力为整支队伍拦下不少的灼烧状态，然后再配合命魂技的释放，一次过将身上的灼烧状态全部清除干净，并回满血量。3阶命魂给了一个夏侯惇释放命魂技后，可以补满我方当前护盾值的能力，并且从第3回合开始，命魂夏侯惇造成的真实伤害还可以无视格挡率。再配合每回合提升的真伤效果，盾队在第3回合后的输出将会获得很大的提升。5阶命魂会提升光环的效果，护盾消耗量降低的效果会从 60% 提升到 120%。首回合内转移伤害类异常状态的几率会从 30% 提升至 50%， 而且必定会转移魏国和防御型武将的伤害类异常状态。这个效果就非常强势了，根本就是个灭火器，并且转移伤害类异常状态后的减免效果也会从原来的 5% 提升至 10%， 叠加20层的上限也会从原来的 100% 变成 200%， 并且它还会新增一个使命魂夏侯惇附加的真实伤害提升 2.5% 的能力，叠20层就是提升 50%。5阶命魂也会提升命魂技的效果，使己方受到伤害时获得命魂夏侯惇的临时防御力从 15% 提升至 30%， 若是魏国或防御型武将，则提升至 100%。 若我方没有上阵攻击型武将，战斗开始，命魂夏侯惇会立即进入刚毅状态，这是个很大的提升，这样命魂夏侯惇就无需等待释放命魂技后才能提升自身的最大生命值和最终防御力了。这样一来，全队在一开始的防御和输出能力就会获得提升。5阶命魂还提供了很多零零散散的效果，比如魏国和防御型武将异常伤害减免提升，开局补满护盾值等等。命魂夏侯惇每损失 20% 血量，就会获得1层受到的伤害结果降低 20% 的能力，最高可以叠加10层，也就是 200% 的伤害结果减免。这是抵挡灼烧伤害很重要的一个能力。当命魂夏侯惇重复获得刚毅时，也就是释放命魂技的时候，命魂夏侯惇自身会获得格挡率提升 20%， 最终防御力提升 50%， 持续2回合，最多叠加3层。格挡帅可以提升夏侯惇扛灼烧伤害的能力，3层就是 60% 的格挡率。别忘了命魂夏侯惇还有 100% 最大生命提升的效果，所以这个格挡率是很惊人的。不过命魂周瑜的无激烈火也有无视格挡的能力就是了。最终防御力提升，则再次提升了夏侯惇附加的真实伤害和为全队提供的防御提升。5阶命魂的最后一个能力，会使己方魏国或防御型武将释放命魂技时，夏侯惇也会释放1次命魂技，整场战斗最多触发2次。这么一来，命魂夏侯惇还真的能经常释放命魂技，去清掉自己身上的灼烧状态和满血复活了。总结，命魂夏侯惇是盾队最重要的命魂武将，所以玩盾队的玩家是必抽的。不过，命魂夏侯惇只能在盾队里使用。
命魂夏侯惇在盾队里的地位，就好比命魂周瑜在火烧队里的地位一样，雷打不动。命魂夏侯惇可以一直用到 SP 曹丕的版本，因为它不仅能对抗异常伤害，它的爆伤锁血为全队提供的防御提升，在后续的直伤版本也一样很有用。盾队现在基本是离不开它提供的防御真伤的能力了。不过盾队的地位还是比较尴尬的，所以不推荐真爱党以外的玩家去玩。盾队现在基本处于常年卡在中间的队伍，它和火烧队一样不容易转型，造价也在火烧和女团之间。最尴尬的还是他的能力也是常年处于万年老二的状态，队伍怎么轮换他都只站在第二线上。就算真有能称霸的版本，台服也会把他砍掉，所以几乎没有登顶的希望。那么有命魂夏侯惇的盾队能不能打火烧？如果你有满配的盾队，有命魂孙权，有命魂曹操，那就有能力和不带命魂孙权又没有满街颜灵的火烧队一战。其他的就看双方配置的高低了。命魂夏侯惇虽然3红能用，但要打火烧还是要5红，而且要有5红孙权。还有就是命魂夏侯惇在魔窟里偶尔也是能用的，大家就自己考虑要不要抽夏侯惇了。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